悬疑问答。功课还有我们平时做的这些功德，如果当这个人业障爆发的那一刻，他就是他已经爆发了，然后就是这一刻是不是他的所有的包括他的功德功课都全部是用完了？有的是现世报的话，就是因为他过去的业障爆完了，现世才爆，那么这个倒是一个好事情，听得懂吧？有的人呢欠的太多了，他这辈子做的坏事好像没报，一报就走人了，听不懂啊？那他这个功课和功德这个是不是就已经消耗掉了？功课和功德都会消耗，你用完了没了他就消耗掉了，那你看病就看不好，做事就做不好，明白了吗？